当地时间12月3日，美国国防部公布了一架 F-35C 的照片。相信大家能看得出来，这架飞机有2个地方非常独特。首先是它垂直尾翼外侧和内侧都进行了多色调镜面处理，每条尾部的装置均由深色和深亮的片材以及磁面涂层组成。另外，上机翼似乎也有与其他隐形飞机大致相同的3种类型的涂层条带。已经确定的消息是，美国媒体战区从美国空军部得到证实，这类涂层可以根据视角的变化而发生变化，从不透明变为透明，从闪亮变为黑暗，具体要取决于观看者的观看位置。不确定的是，关于 F-35C 镜面到底是干嘛用的，美国官方并没有进行任何说明。严格来说，给战机装上镜面涂层并不是现在才开始出现的。早在1993年，美国空军就在 F-117 上试验过类似的镜面涂装。2021年11月，一架隶属于内华达州利斯空军基地的 F-22 起降期间，被拍到机身上大部分面积也被改成了镜面涂装。正是这一次引发了人们对此类装置的热议。除了最近这一次，2022年美国海军第9测试评估中队 VX9 算是首次对 F-35C 的机身腹部、垂直和水平尾翼进行大面积的镜面涂装。而这次美国官方爆出的图片属于 F-35C 涂装后的第 N 次亮相，着实不是什么新鲜事儿。可问题在于，这类涂装已经曝光相当长一段时间了，外界依然没有得到任何准确的信息。对此呢，有网友调侃说，这是为了在狗斗时让敌机驾驶员能看清自己的模样。也有人猜测，这些涂层是为了让战机实现视觉隐身，就像科幻电影里的隐身战机一样。更有甚者提出，这些镜面涂层可能是一面纳米材料制成的电子屏幕，在关键时刻可以播放 AV， 扰乱敌机驾驶员的心性。除了这些趋向于调侃的猜测，也有比较靠谱的。今天呢，火力军就简单整合了这些网友的脑洞，和大家一起分析这些推测的可能性到底有多大，并尝试着找出镜面涂层的真实用途。首先，火力军认为，为了让敌机驾驶员看清自己的模样，这条猜测我们可以直接跳过，因为谁会在开飞机的时候带着化妆品呢？下面一个问题，这种镜面涂层是不是为了让战机实现视觉隐身呢？上面我们提到了一个美国空军的证实，这类涂层可以根据观看者视角的变化而发生变化，从不透明变为透明，从闪亮变为黑暗，具体取决于观看者的观看位置。这一特点说明，从理论上战机是可以实现视觉隐身的。其次，虽然 F-117 早就退役了，但目前仍然承担着大量的测试工作。还有后来被曝光改装过镜面涂层的 F-22 和 F-35C， 这些战机是一架比一架飞得快，起码也是1倍音速以上。也就是说，地面人员或者光学观察设备一定会先看到战机，而后才听到声音。从这个角度出发，好像视觉隐身也很有必要。这么说来， F-35C 的镜面涂层真的是为了视觉隐身而设计的吗？火力军先说自己的结论，完全不可能。我们先设想一下，假如隐身战机的隐身涂层可以骗过防空雷达波，靠近了目标，如果这个时候再加上视觉隐身，是不是更完美了呢？想象是美好的，只是很多人忽略了一个问题，超音速战机如果能躲过防空雷达的探测，接近目标，绝对算是突破了最有威胁的一道屏障。这个时候，战机完全可以隔着几十或者上百公里发射导弹摧毁目标。试问，什么样的光学观测设备能提前观察到如此距离的空中目标呢？就算观察到了，此前就连雷达都锁定不了它，那究竟要什么样的高射炮才能将它打下来呢？可能有人会说，如果战机抵达目标上空后不投弹，只在敌人上空盘旋，这个时候视觉隐身的嘲讽效果不就出来了吗？这个说法颇有一番爽文的味道，但仅从实际用途来看，考虑到当前的制空作战多为超视距空战，这种牺牲战机雷达隐身特性，让战机在一定程度上具备变色龙特质的做法得不偿失，或者说是纯属多余。但如果加上炫耀这一条，火力军只能说好吧，你赢了。接着来看下一个可能性，这些镜面涂层会不会是纳米材料制成的可调节屏幕呢？说到这个问题，我们首先要带入一个前提，如果是电子屏幕，那它的作用是什么？视觉隐身吗？这一条上面咱们 pass 掉了。播放视频，这个也不可能。
那它的目的只剩一个，更好的吸收雷达波，以达到极致的隐身效果。这个可能性有多大呢？众所周知 ，F22 和 F35 隐身涂层维护工序复杂，对环境要求高，对比生产价格、使用成本以及维护成本极高。那如果将这种可以吸收高度雷达波的纳米镜面材料像贴膜一样附着在飞机表面，确实可以降低机身隐身涂层的维护费用，易于维护和更换的同时，还能进一步提高战机的隐身性能。从此前流出的图片来看，无论是 F22 还是 F35 的镜面涂装，多位于雷达反射截面较大的部位，比如后尾翼或者机身下腹部。据此推测的话， F35 的镜面涂装是进行雷达反射截面测试的可能性还是比较大的。但具体用的是什么材料，是不是纳米，这些就不得而知了。知道的小伙伴可以在评论区告诉大家。最后一个可能性，掩盖红外特征，这种说法颇具争议，咱们接着来看。先说肯定的，虽然镜面涂装从2021年才突然被大肆爆料，但早在90年代初期就曾有过一架 F117 开展过镜面涂装的测试工作。据相关报道，当时这项测试就是为了降低 F117 的红外信号特征。简单了解一下这类涂装的原理，镜面贴面材料降低红外的说法出现已经很久了，具体形状和贴的位置也一直在调整。战区关于 F35C 镜面涂装的报道下面有一个回复说的很有意思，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一种主动热辐射抑制贴膜，可以实现红外隐身。在俄乌战场上，就俄军和乌军分别展示过这种材料，不少科普视频也做过此类材料的节目。像纸一样薄薄的一层就能隔绝大量热能，徒手拿着就能应对喷火枪长时间的炙烤，完全超出了人们对隔热材料的正常认知，也无疑是解决现在战机红外特征的绝佳材料。截止目前，隐身战机想摆脱那些依靠红外特征锁定目标的格斗弹，只能用诱饵弹。一旦诱饵弹释放完毕，隐身战机的驾驶员就只能祷告了。在上个世纪，飞行员还能通过灵活的走位躲开导弹，但现在绝无可能。以响尾蛇为例，它的瞬间过载可以达到60个 G， 任何战机都不可能实现如此灵活的走位。直白说，就是肯定躲不了，只能靠诱饵。更严重的是，目前很多智能导弹的导引头都升级成了红外成像制导，也就是说，它锁定的是发出红外特征的整个战机，而不是战机抛出的红外饵弹。如此一来，降低或掩盖战机的红外特征，就成了现在战机的军工商们最需要迫切解决的问题。利用主动热辐射材料蒙皮对战机进行红外抑制，也就成了最合理的一个猜测。当然了，大家所看到的这种主动热辐射抑制材料，只是众多抑制材料中的一种，并不代表 F35C 上的贴膜就一定是同样结构和材料。但无论是哪种，利用主动热辐射材料蒙皮对战机进行红外抑制都是非常合理的一个猜测。从这个证据来看，降低红外的说法似乎说得过去，但围绕这个话题的争议也在这儿。既然是为了降低红外特征，不是应该覆盖在飞机的航电上吗？为什么要盖在红外特征最少的尾翼上呢？这一点火力军和大家一样都毫无头绪，有知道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给大家科普。除了用途的争议，围绕 F35C 镜面涂装的测试部队也存在很大的争议。前两天美军所曝光图片当中， F35C 隶属于第125狂暴突袭者战斗攻击中 VFA-125， 该中队充当的是 F35C 的舰队轮换中队，简称 FRS。 说白了，它就是勒莫尔海军航空兵基地专门用来培训美国海军陆战队飞行员的中队。换句话说，它不是测试中队，也不是前线作战中队。如果说是新的隐身技术或者降低红外特征的测试任务，也不应该由这支部队负责。除了现役的 F35和 F22， F117 得益于其精致的隐身设计，一直在承担着各类隐身材料和效果评估的测试工作。就在前段时间，又有军迷在中国湖的上空拍到了夜鹰再次银光上阵，闪闪发光。美军在 F117 的前缘、机身上部和机尾增加了镜面涂装，并和 F35C 一起开展编队测试。这些任务都是属于美国空军的评估测试中队。按理说，如果是关于吸收雷达波、关于降低红外特征的新材料测试，通通都会交给评估测试中队来负责。既然涂着镜面涂层的 F35C 并非出现在测试中队，而是轮换中队，那么这些战机很有可能不是测试状态，而是正常列装。
那么最后的问题来了，已经正常列装了的美军战机，其表面高度保密的镜面涂层到底起的是什么作用呢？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关于 F-35C 的镜面涂层，火力军会持续关注，有任何新消息会第一时间分享给大家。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